好巧不巧，前几天 UP 在上海 City Walk 时，经朋友推荐去了长乐路344号一家叫云和面馆的餐厅，价格虽小贵，味道确实不错。没想到今天看的这部电影里，竟也出现了这家店，看来缘分不浅。带着对沪语电影的期待 ，UP 走进影院看完了这部片子。以下是观后的一些感想，想与大家分享讨论。不只看热闹，更要看门道。欢迎来到观影悟道。作为一部以上海为背景的影片，《菜肉馄饨》在表面功夫上确实下足了料。从爱情神话里的老乌，到情深深雨蒙蒙中的雪姨，再到老娘舅里的阿德哥，影片集结了一众观众耳熟能详的沪语演员，他们的演技毋庸置疑。导演、编剧也都是上海本地人，影片处处渗透着上海元素与海派风情，将上海人生活中的精致感刻画得淋漓尽致。菜肉馄饨这一江浙沪特色美食，更是被赋予串联剧情的使命。我原以为影片聚焦的是都市年轻一代的情感议题，实际上它却更关注另一个都市群体——独居老人的生活与情感世界。整部电影讲的人是亲情、爱情与友情，主题未见太多新意。UP 看后甚至觉得这个故事放在中国任何一个城市都能成立，未必非要依赖沪语环境。它并未展现出沪语背景的不可替代性，这一点远不如《爱情神话》做得好。《爱情神话》是根植于上海土壤的作品，换一座城就拍不出那种味道。剧情高潮的铺垫明显不足，老王儿子最后的情绪爆发有些莫名其妙，因为前期塑造的是一个比较温柔、没什么脾气的宅男形象，不太可能因为父亲去相亲角这点事就突然失控，转变略显生硬。另外，小汪的剧情线起初似乎有意向同志方向展开，戏剧冲突其实挺足的，尤其那套红色本命年保暖内衣都穿在了北京哥们身上，暗示已经给得很明显了，结果却为了反转而反转。那北京爷们有媳妇儿，并不是 gay。其实倒不如把这条线设置成同志路线呢，浪费了原本可以深挖的社会议题。相亲角的角色设定也过于高端，不够接地气。老王儿子是北京高校本科英国硕士，美琴的女儿 Lucy 是电视台导演，这种设定就很小时代了。菜肉馄饨整体仍有一种端着的感觉，想借市井食物表现烟火气，却又不够彻底，总给人一种拧巴的印象。片中的幽默桥段也显得平淡，只是简单抖个包袱就结束，没有真正嵌入剧情脉络，难以引发会心一笑。对比爱情神话中那些从现实抽离却又扎根生活的超现实饭桌戏，或是走走停停里细腻动人的老夫妻情感支线，菜肉馄饨确实少了些轻盈感，演员们更像在演角色，而非成为角色本身。影片试图展现上海退休老人光鲜背后的情感困境，这个视角本应打动人心，却因执行不到位而流于平庸。看到最后，感觉像是包了个合家欢的饺子，我是有点尬住了。讲父母逼婚和两代人的自由选择，这些主题李安在多年前的《饮食男女》里就讲得很透了。这部片子里没有令人难忘的戏剧冲突，菜肉馄饨这个锚点也显得牵强，整体像是一部想从沪语情怀里分一杯羹的鸡肋之作。作为电影，如果把全程沪语作为第一卖点就错了，沪语的使用应服务于剧情的真挚、场景的地气，浑然天成而非刻意。片中还堆砌了些刻板印象，蝴蝶酥、光明村、国际饭店等元素像是硬塞了几张上海明信片，告诉观众这是上海的故事哦，其实完全没必要。结尾处两个年轻人莫名其妙的在一起喝咖啡谈笑，既无来龙去脉，也无深刻思考，若仅为满足父母心愿，则完全背离了主题初衷。影片的配乐选择更是灾难性的，肖斯塔科维奇的第二圆舞曲被生硬插入，与画面格格不入，真该多学学姜文。同一首交响乐，他是如何让音乐与画面互相成就的？老汪和美琴在路边散步时，配的是德彪西的《月光》，这首曲子本身就带有一种温柔的忧伤，当时两人眼神都快拉丝了。导演，您觉得这样搭配真的合适吗？实在是太别扭了。导演似乎只顾自嗨于这些高级古典配乐，却忽略了音乐与影像应该相辅相成的基本法则。沪语地道，老演员到位，生活气息浓郁，这些优点不容否认，但从剧本创作到视听语言，菜肉馄饨都显得平庸，更像一部质感尚可的电视剧，而非能够引发深思的作品。话说回来，无论好坏，沪语电影在中国影视多元发展道路上都是不可或缺的一环。我们对菜肉馄饨的批评，正是出于对沪语电影乃至整个华语电影健康发展的期待。有不足要指出，有亮点要表扬，最终目标是希望中国电影能够百花齐放，一个也不能少。期待更多年轻电影人能够继承并超越前辈，真正挖掘出沪语背后的海派文化精髓，创作出既接地气又有深度的优秀作品。本期菜肉馄饨点评完毕，你的一键订阅是我们剪片人最后一点理智的来源。